攻击，就小孩在这边嘛，然后他们就会这样子。然后我表哥就去闹那只狮子，然后那个狮子就吼了他一次，然后我表哥尿裤子。那时候差不多是幼稚园了，然后印象深刻。表哥一辈子的阴影啊！那章鱼脚，怎样？好痒。然后，你看他的脚脚，对，你看留下的印子。尿重。过去了。哦，屁股。太棒了。他去找他的朋友了，就是感觉他觉得那个草很碍事。对，他脚拿超高了。哦，他站起来比我还高。最奇怪的就是坐着。那个头被追卡了，可以看一下地不会走。所以看刚才在回去教室。晋升喜欢的毛毛大小，不行，太大了。2公尺了，现在是2公尺了，太大了。那是你喜欢的。我好喜欢的，真的。我喜欢这样的。抓树哎。我喜欢你手都比我手还大的。你说手手比你手手还大？肯定。好大。哦，它这样动起来了，脖子。然后你在玩动物园在动哎。然后岸边还有一只睡觉。另外一只呢？另外一边，它在另外那个窗口那里。今天看到了免费的秀。对。没有免费。我以前去动物园的时候不是这个，然后有。他今天天气。这边好亮。你看那边，看来真的有一个遮雨棚在上面。嘴巴好粗哦，大概有这么粗。没有那么粗吧？有。酷哦。他们也有那个哎。青蛙。对啊。很好的隐藏了自己。我觉得我们在户外。你这个真的好坏。对啊，我刚刚是怀孕中的母须流产。我觉得那个流产的我好厉害哦。不知道该说什么就好厉害。占有欲到这个程度的狮子。母狮会带着幼狮离开，另组一群。哇哦。不喜欢新老的。爽你哎，哎，你看后面大毛毛的。